头比出爱心，郭台铭一家三口隔离14天期满，6号一大早下楼办理退房。我们答应了，周周有疫苗，大概在往后几个月，往后在9月中秋节以后，都会来。大家安心。碍于防疫规定，郭董只能隔着饭店玻璃受访，还亲自写字条向媒体打招呼，随后也在脸书透露疫苗提成，预计本周结束前到货的第二批 BNT 真是简体中文标签、客制化标签，有望在中秋节左右抵台，后续预计每周70到80万剂数量，周周到货，年度目标量800到900万。至于是否前往接机，郭董表示并无规划。首批 BNT 疫苗93.3万剂优先开放12到17岁学生族群接种，将由高中生在9月23号率先打，打完再给国中生打。国中生较慢打，除了按照年龄往下接种，指挥中心表示，国中生刚好要打 HPV 疫苗，不同疫苗应间隔至少7天。青少年打疫苗也得注意不良反应。年轻族群来说，他们比较有可能说产生心悸，但是这也是非常罕见。那如果万一有出现这一类的胸闷、胸痛、喘或心悸这些症状，就赶快就医。另外，确诊机师就读高职的儿子，按16122框列的同班师生，预计9月16号解隔离，到时照常可以在9月23号接种 BNT 疫苗。而如果高中生因故没有跟上这一波校园接种，会比照流感疫苗，会有补接种通知单，提高学生族群防护。三立新闻林静婷、王雅婷台北报道。